你看这个题目哦，题目说呢，过一个点 ，F 点10的直线，然后呢，交抛物线与这个 PQ 两点，好、哦，就是这个 y=1.4x， 那么其中 P 在上半部，然后且知道 2PF 等于 3QF， 请问你 P 的 x 坐在多少？好，这个题目大家先把这个抛物线先画出来，因为它是 y=4cx， 所以呢，来吧，它应该长这个样子才对。对不对？顶点肯定是零点嘛。哦，好玩的地方是这个地方。请问你 ，F 是什么东西？题目一开始我们讲说 F 是焦点，没有。但事实上 ，F 呢刚好真的是焦点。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哦 ，F 真的是焦点。那么题目说呢 ，P 的上半部，然后而且他说2 PF 等于3 QF， 我们把这个放大一点好了。我们把这个讲它是 F 就是10，这个不要。你可能画大一点，好，那么2 PF 等于3 QF， 所以很明显的 PF 应该比较长 ，QF 会比较短一点点，所以应该是长这个样子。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这是 P， 然后这是 Q。OK， 好，应该讲这样才对。好，然后这个是 F， 好，这是你画的简图，应该讲这个样子哦。来，再来，这两个比例呢，几比几？肯定是3比2吧，对不对？好，因为讲的是2 PF 嘛，所以其实应该是3才对，它应该是2。再来，他问 P 的 x 坐标 ，P 的 x 坐标，那就是找我假设 P 是多少 ，xy 吧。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就算了。接下来我们的做法是这样子的，开始看哦。我先问你个问题啊、哦，我如果画个那个垂直的线，我过它呢，画个垂直的线。我想请问你，这两个三角形会不会相似？会吧，对不对？因为第一个它有90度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再来是同样直线上面，因为这两个是平行的，对吧？所以这90度，这90度，然后这个角等于这个角，就叫做同位角，对不对？所以根据我的什么 AAS， 这两个三角形会相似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做个记号，好不好？如果这里 QF 的话，我们做个记号，就写个 R， 这里呢写个 QF， 有什么好？有什么符号 ？PQ 啊，就用过了。好了，随便你用 H 好了。好，我们可以知道是三角形 P。F R 会相似于三角形 F 这个 F Q H 哦，两个会相似。那因为相似的关系，所以呢，这个比例应该是要一样的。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，这个P F 比上 Q F 会等于谁比谁？因为题目要找 x 嘛，不是找 y， 所以我们尽量用的是这个部分，哦，这个部分，所以呢，它相当于这个 PR 比上 FH， 然后因为 PM 比上 QM 是3比2，好 ，PR 多少 ？PR， 如果这里是 x 的话，这段多少？这段？因为这段相当于这个 F 往上放，对不对 ？F 不是10吗？所以这段应该是1才对。所以这整个是 X， 所以这段多少？这段应该是 X 减1吧？对不对？好，比上 FH 呢 ？FH 的话，
x 的部分，如果用 q 的话是多少？我们看一下哦，你的 q f h 怎么用 f h？ 因为你不能它是 x 啊，因为 x 被你用过了。我们看一下哦，它用的是用什么？我看一下怎么用一下。3:2，好吧，那我们就不管它，来吧，照算，来吧，我们用暴力法好不好？不好意思，除了它等于它 P M 加 F H 等于这个3:2以外，还有谁可以知道吗？这个比较关键啊。我们用的是这个 PF， 不是 PF 啊，这个这一段，我们假设这一段是多少？我看一下哦，好像不能直接用它，来，不好意思，我要重新改一下这里。PF 加 QF 是3:2，这个没什么问题。那我们做法是要假设它是3 K， 跟这里是2 K。哦，你要这样做，可能只要把它算出来。哦，3 K 跟2 K， 那我们就假设。PF 是 3K， QF 是 2K， OK， 好，然后你假设完之后，请问你 PR 等于多少？ PR 这个 PR 的部分是多少？ PR 的话应该会等于 3K， 然后减P 啊，什么 P 啊？应该3K减一吧？哦，不对，3K减二。为什么 P 等于3K减二？你知道吗？来，请看，我画条线给你看哦，你知道我讲什么？我问你哦，这条线，这个抛物线里面呢、啊，我少画什么东西，你知道吗？我少画了一个准线，准线应该这个位置吧？这个绿色杆叫准线。换句话说，我到这边的距离，我到这个地方有没有 P 到这个 F 的距离，不是应该等于 P 到这边的距离吗？因为抛物线的定义不是这样算的吗？对不对 ？P 到它的距离 ，P 到那个焦点的距离，相当于 P 到准线的距离，所以这两个要相等。所以既然这里讲到3 K， 这一段也应该是3 K 才对。对不对？然后呢？因为题目不是说这个线不是一吗？焦点到顶点不是一吗？所以这里应该是一，所以这一整个多少？二。然后呢？这整个是3K， 所以它应该多少？3K-2。好，所以 P 也算出来3K-2。好，会了之后的话呢，后面就一样的做法。来，你看一下，那你告诉我，这个你知道 PR 我们找这个，另外这个，叫做 FH。好，请问你 average 多少这段？它是不是相当于这一段？这一段加什么？这里是2 K 嘛？ 2 K 是不是这一段？那有点这段，对吧？那也就是这一段的话，是不是相当于这个？扣掉它。那这里2 K， 所以这里也应该是2 K。然后这一整个呢是多少？二，因为焦点到准线距离应该就等于2C， 就等于二。啊，这里是2 K， 所以这里应该2 K， 所以这段呢 ，FH 出完就是2减掉2 K。好，那
很明显的 P R 以上 F H 呢？哎、欸，这個、应该把 K R 补上去了。P R 以上 F H 也是应该等于3比2，因为他们两个是相似性，所以换句话说，两个比例应该3比2。所以3 K 减2以上2减掉2 K 应该等于3比2。好，减 K 就可以了，所以变成了6减掉6 K 等于，是吧？你知道哦，六减二 K 等于6 K 减4 ，OK， 所以变成了12 K 等于10，所以 K 就等于6分之5。好 ，K 等于6分之5。那题目是问什么？题目是问那个 X 坐标。那现在问题来了 ，K 等于6分之5，我如果找出来那个 X 坐标 ，X 又怎么算出来的 ？X 坐标就是这段吧？那不等相当于这段加上它吗？就是一加上这个六分之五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答案就是一加六分之五的答案，所以答案就六分之十一，哦，才是答案。K 等于六分之五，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对，讲错了。六分之五是 K， 可是这一段是三 K 吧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一段应该等于谁？知道吗？应该是全部3 K 扣掉一吧，全部扣掉一才是这段距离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写错了，对不起，应该是3 K 哦，所以应该是3乘上6分之5去减掉一才是答案，所以答案就等于6分之18减掉6分之6，哎，6分之15，对不起，6分之15加6分之6，所以答案就等于6分之9。二分之三，哦，所以答案应该是二分之三才对。好，你看一下。